我怎么在这儿？你尝一次就学会了，孺子可教嘛。菜来了，怎么？今天不喝点白的？嗯，还是别了。再喝多摔坏东西，我可赔不起。成，你们吃啊。吃点。我呀，还是最喜欢这个。彤彤，这么巧？爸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我怎么在这儿？这不怪你吗？还没找你算账呢。你跟池佐一走就没回来，我跟你妈什么都没吃，害得我饿得睡不着觉。老板娘，哎，再加一副餐具。好。这位是？叔叔你好，我叫宋延旭。啊，你好你好。爸，他是我男朋友。哦，哈哈。哎，老板娘，哎，来瓶白的。行，马上。啊，不行，他酒量不好，他喝不了白酒的。这么早跟我找酒我歪歪了。酒品就是一天。没错，叔叔说的对，我来陪您喝。这就对了。嘿嘿，好嘞，谢谢。吃好喝好啊。来来来。哎，咱们先走一个。好。哎呦，爸，你这倒太多了，我帮你喝。来，你女孩子家喝什么酒啊？彤彤，叔叔说的对，我能吃点菜，我来陪您喝。来，叔叔，这就对了。哟。你怎么都干了呀？跟未来孕妇喝酒不能送。叔叔啊，我再跟您喝一杯。嗯，来。来。干一杯。嗯，爸，这样。我也来跟你们喝一个。行，你少喝点。来。干杯。干杯。一杯拿铁。好，我要跟他一样的。老板，今天来的怎么都是情侣啊？